咳嗽虽然不是什么大病，但是咳起来是非常辛苦的。今天就来告诉你燕窝对咳嗽的作用到底有哪些。想要治好咳嗽，其实更需要注意的是预防。咳嗽可分为热和凉的，而燕窝既不属于热性，也不属于凉性，所以多吃燕窝不仅能增强抵抗力来预防咳嗽，还能帮助咳嗽患者大养肺部及止咳化痰。专家的研究指出，燕窝含有许多丰富的营养价值，其中包括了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、精氨酸、胱氨酸、赖氨酸、水溶性蛋白质、唾液酸、钙、钾、磷等等的物质。这些营养物质非常容易让人体消化，能够起到止咳化痰、预防癌症、养颜美容等的效果。记得预防胜于治疗，时常保养的人才能够长命百岁。关注一展业务团队，带你了解马来西亚最道地的原产燕窝知识。